中国袭扰动作频频，近日有一艘拖船18号从福建出发，几乎绕行台湾1周，昨天返回福建。而海巡表示，都有全程监控驱离。你未经许可进入我方水域，请立即转向，尽速离开我方水域。海巡人员向中国海警船广播驱离。21号清晨6点，中国海警船3302航入我东沙西北西方限制水域，海巡立即调派东沙任务舰巡护7号，全程并航监控广播。另外，也再调派云林舰来支援。22号上午6点多，云林舰把该船驱离到我限制水域外。中方不只透过海警船对我施压，从军事粉专提供的航机图来看，一艘中国籍拖船联合海攻5001 18号从中国九龙江海域出发，几乎是绕台1周，22号上午才回到中国平潭岛。海巡强调，雷达全程监控该船，舰艇也有广播驱离。最主要拖船的目的还是应该是针对海缆布放位置，我想反而是他必须要完整去做勘察跟了解的。所谓攻台的计划上实施相关的运用，我想这还是可能的。而海攻号绕台期间，从18号到21号，国防部单日也都有侦获数十架共机扰台，显示中方除了透过民间船只、海警船，也配合共军机舰，从海空方面持续对台湾威吓。公视新闻欧荣、方俊怀综合报道。